的果子，在你里面一无挂虑，喜乐满溢。常常感谢，不住祷告，盼望在于你。我要全心赞美，跳舞颂扬你名，在你殿中与人生活在世上全日。我要全心赞美，赞美快要赞美不停，你然后你光不生永不息。哈利路亚！我们用缅甸的诗歌开始我们今天的礼拜。我们不只是台湾的基督徒，我们更是世界的基督徒。阿门吧！我们一起来唱。真心感谢，真心赞美，进入你的园，真心颂赞，献上慰藉，是最纯的果子，在你里面一无挂虑，喜乐满溢。常常感谢，不住祷告，盼望在于你。我要全心赞美，跳舞颂扬你名，在你的中与人生活在世上全日。我要全心赞美，赞美快要赞美不停，你然后你光不生永不息。我要全心赞美。我要全心赞美，跳舞颂扬你名，在你的中与人生活在世上全日。我要全心赞美，赞美快要赞美不停，然后你我不生永不息。然后你我不生永不息。哈利路亚！让我们的欢呼声永不停息。主啊，我们在你的殿中一起来敬拜，我们用全人全心来到你的面前。主啊，我们真的用我们的心灵诚实来敬拜你。哈利路亚！到的主日，看到敬拜团员都穿着有缅甸国旗颜色，有缅甸牌子。是的，我们是世界的基督徒。圣灵，求你来造访我们每一位弟兄姐妹。即使旷野道路，无力淹没我的心，我要向你屈膝，更多寻求你的心意，就牵引我贴近你，无论高处低处，渴望能重新得力，心动你的火焰，让灰烬能再次燃起，成为焚烧的生命。求你点燃我们起初为你火热的心，主你打开天门，焚烧炼净我们，向我们献礼你心意，求你点燃，兴起我的生命，成为馨香的火祭。主你彰显大能，医治释放我们，求你再次降临，点燃我的心。无论高处低处，渴望能重新得力，
心，呼召你历练我再次燃起，奔向祭坛全然献上自己，生命我降临，生命如同吹起眺望星星，呼召你历练我再次燃起，奔向祭坛全然献上自己，生命我降临，点燃我们起初为你火热的心，主你打开天门，焚烧炼净我们，向我们献你心意，求你点燃，兴起我的生命成为馨香的火祭，主你彰显大能，医治释放我们，求你再次降临，点燃我的心。是的，求你降临在这里。主，唯有你可以点燃我们，就像你当初点燃马街，你当初点燃那千千万万为着你的福音到世界各地去传福音、报喜讯的宣教士一样。主，如今同样点燃他们的圣灵，在这里点燃双联的弟兄姐妹，好叫我们每一个人在主圣洁的座前，主圣灵如风如火造访我们的时候，主愿我们都成为那一个愿意被你点燃的那一位。是的，主，当我们对你说求你来显明你的心意的时候，主，愿我们真诚的来向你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你的旨意成就。主，愿你的旨意来成就，因为我知道你的旨意比生命更好。愿你的旨意来成就，在我们的当中，在地如在天。在天上的父，创造天地万物，赐下爱子成为救赎，领我出黑暗入光明，以爱为我荆棘，将我铭刻在一线，如同印记。人是耶和华荣耀大君王，你是昔在今在永在全能神，主圣灵浇灌属你的慈爱，充满遍地如同水充满洋海，愿你的国度降临，愿你的道路显明，愿你的名在全地被高举，一生要遵从你的话语，要摸着你的心意，要爱你敬拜你。是的，主，这是我们的祷告，是我们今天的主导文要用唱的来对你说，主，愿你的旨意来成就，在我们当中，如同在天上。哈利路亚。我们在天上的父，创造天地万物，赐下爱子成为救赎。是的，主，领我们出黑暗，进入你光明爱子的国度。主，你是爱的君王，你的爱是我们的惊奇。刻在地心如同印记，人是耶
在全地被高举，一生要遵从你的话语，要摸着你的心意，要爱你敬拜你。愿你的国度降临，愿你的道路显明，愿你的名在全地被高举，一生要遵从你的话语，要摸着你的心意，要爱你敬拜你。是的，主，愿你的名在奉你的名所设立的双联教会被高举。主，我们今天敬拜的唯有你，主，唯有你配得我们全人全心全意的敬拜。主，唯有你配得。主，是的，愿我们更多来渴慕你，愿我们更多来愿意认识你，愿你那充满洋海般的智慧也充充足足的在我们这些软弱的罪人的身上成为真实。主，当我们来吟唱这首诗歌的时候，愿这些都更真实的成为我们的祷告，好叫我们的心与你的心意来对齐。主，是的，你不只是点燃宣教士，不只是点燃牧师长老，主，你也点燃我们在座每一位，因为我们都是你爱子国度的子民。主，今天早晨我们谢谢你圣灵美好的工作。主，我们知道你的旨意比生命更好。主，愿你成就你每一个美好的心意，在你每一个所爱的弟兄姐妹的身上。主，我们要高举你的圣名。主，我们要高举你的圣名，愿你的名在全地受显扬。在这个宣教的主日，愿你把宣教的火点燃在我们的里面，好叫我们真知道我们所领受的福音，不是只叫我们个人的生命得益处，乃是要我们到普天下去，为你成为那荣耀的见证，让众人都知道我主耶稣基督是主。哈利路亚！主，愿你的名得着所有的敬拜，感谢赞美神，这是我们的祷告，奉靠耶稣基督宝贵的圣名，阿们。哈利路亚！在坐下之前，请跟你旁边的说：上帝赐福你，神要点燃你了。